大家好，我是苏永福先生，今日教大家做运动，轻活养生操，好，活力身体打击哈，教大家会挺爱做哦，暑假爱，好，等下暑假爱，会搞音乐打击、体适能，还有这个脊椎的一些旋转，搞大家，一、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1、2、3，破数，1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好，第3拜，第4次还是第3次？第3次啦。好，1、2、3，拍手。第2次，1、2、3也是拍手。1、2、3，第3次要结合4、5、6、7，听海做。预备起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過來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過來哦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座位請好，跟得上嗎？好，慢慢來，慢慢來哦。好，要開始哦。4个运动，好，膝盖运动，好，踢掌运动，手会耸出去，手推出去，好，脚会蠢车，好，蠢车，蹬也要抽一半，蹬抽一半，凑好，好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配合拍子，好，跟得上就1拍1个，跟不上就2拍1个，好，看你自己哦，1、2、3、4，冲出去。耸出去，好，推出去，推出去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，座位请好哦，好，耸出去，推门哈，第一个推门，第二个破脚，给我抬起来，抬起来怎么该破脚，拍一下，好，破一下，拍一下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拍脚。拍脚，好，再拍，抬起来再拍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3种运动，针脚，打口来，做数传出去，要数重的，做脚，喊出去，针数传出去，数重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同手同脚了啦，没有这个哦，中不得哦，中不得哦，要用慢走，针脚做数，数重的，做脚打口来，针数传出去，可是啊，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做对呢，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3种运动啊，加油哦！第4个，好，要打口来，手会数重的，数打口来，起脚下去了，打口来数重的，好，做得好，破胸打开，要数重的，好，起脚数重的，数起来，要打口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个8拍，可是哦。预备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同手同脚咯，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体适能，会做4个。我们等一下会变成一个比较长的一个动作哈。来，第3个是结合。打鼓，好，破数，拍手叫做去，破脚，拍脚叫做碰，挺头，动一下叫做顿，去，破脚嘛个是什么？碰，脚踩呢？顿，好，碰碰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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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吗？碰，拍2下。再拍手，
我们有节奏哦，砰砰去，做2次哦，做2百，砰砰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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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做一下，可是砰砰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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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砰砰去。拍拍拍，砰砰去，砰砰去，好，这是拍脚。下一个脚要踩，顿，脚踩叫顿，好，顿一下，2下就顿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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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做一下，可是顿去，顿去。顿去，顿去，过来，顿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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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就是砰砰去，砰砰去，做2次，顿去，做2百。好了以后呢，要卷手，做4个8拍。第一个卷手，手打过来。好，要卷手，为什么卷手？做太久了，有没有打天了？打天了。好，做旋内。所以我们要旋外，把它转开，然后踏步。好，可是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1、3、4，记得3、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1、3、4、5、6、7。等一下，没有同手同脚哈，真给我真数没有？哦，真给我真数。冇哦，真叫做数，行路吼，做叫真数，开起来，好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都得好，等下要做差不多要5分钟运通，听下做哦，好，一首歌的声音，这个声音可以自己搭配，好，然后节奏可以自己喊，好，前面还记得有慢奏吗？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做300。后来开始推门，4个8拍。还有吗？还有这对，推门推好了以后呢，还有哪一个？想一下，推哈，推门推出去，好，再回来。还有什么？还有平衡训练呢，好，平衡训练。还有什么？手打开，合起来，手打开。合起来，第一个是推门，好，推门，做4个8拍。好，第二个呢，注意它怎么做，好，就是我们这个想这个要讲一下，都是老师在讲，你们也要想一下呢。好，推门第一个4个8拍，好，推出去。好，第二个我们改成就是右手左脚，左手右脚，右手左脚，左手右脚。第3个就是开合，好，开合。我们等下搭配自己可以，老师会搭配节奏用喊的。好，第4个也是这个。好，第4个。好，下来就是砰砰去，做2次，顿去，做2次，最后就卷手，卷上去。好，卷回来，怎么卷？不是这样动哎，是这样，要卷，真的要卷哦。把肩关节旋转开来。好，再收回来。好，再拍胸，拍胸这样子，拍胸。好，跑步哦，可是哦，更好可是哦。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再一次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推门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，平衡训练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够了哟，加油啊！还慢一点，慢一点啊，慢一点，好，好，可以配合你的节奏哈，节奏，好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，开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
七八，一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三四，准备破脚，碰碰去，碰碰去，碰碰去去，碰碰去，拍拍拍，碰碰去。碰碰去去，碰碰去，脚踩蹲蹲去，蹲蹲去，蹲蹲去去，蹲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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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去，蹲蹲去。好，卷手，好，把肩关节卷开，这样卷，好，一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三四五六七，拍胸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做一个推门，好，4个8拍，4、5、6、7、8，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吸1、3、4，平衡训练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吸1、3、4，开开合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加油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吸1、3、4，再来一次，加油！都对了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吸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哎，各位懂吼，老师速度有加快一点啊，因为从慢慢讲到讲的就是大家能够跟上。我们吸气，吐，要缓和运动哦，吸。吐气，做一次吸，吐，大家做个清好，等下要喝水，歇困一下。听树性上周运通做清火养生操，给不给搞大家周运通 ？Q 都得用 Q， 没有球用什么？用毛巾。或者是一个娃娃，好，一个替代的物品，有球也很好，好去做一些延伸，做一些这个handlu哈，一些步态的训练哈。那我们先把东西用下来，先把用天来下，好，大家等下要听下做哦，好，handlu就开始了，你卡高哦，4慢慢来，5、6、7。handlu开起来，卡高，好，中的同手同脚哦，没有哦，没有哦，好，中的真叫做数卡高，做叫真数，真叫做数，做叫真数，好，你开起来，4、5、6、7、8，要踩稳再抬脚哦，脚边好了，踩好再抬哦。中的夹脚落哦，会怕你跌倒。好，真叫做数，走叫真数。好，就抬脚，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同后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，做对吗？加油！6、7、8、4、3、4。5、6、7、8，好，做会清好，好，听下做哦，脚开起来，好，开起来，拍一下，破数，拍一下，拍一下，拍一下，破一下啦，破一下，拍一下，破一下，好，脚抬不起来怎么办？没力怎么办？拍大腿，抬脚比，抬脚比，好，做对哦，卡高，卡高。开了，脚抬起来，破一下，都对吗？好，做10下，做4下，1、2、3、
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做位轻好哦，就脚抬高，拍手，好，抬得起来就抬高一点，好，扛不起来，抬不起来呢，破脚，拍大腿就好。好，第3招哦，行路运通哈，正脚行出去，不用不用好，正手徛起来，弯一下，手不用下来，慢慢行，行出去，手徛高，来一下，好行，慢慢行哦，行出去，手徛高。来一下，哇，硬硬哦。好，我们喊中去，走回去哈，好，走回去，喊路哦，喊出去，走一步，手举起来，下来，哇，加油哦，喊路，慢慢喊，好，手举高，下来，好，再一次，喊路，踩稳以后。手徛高，慢慢往下落，好，好做点嘛。第3招运动啦，就是行路运动。好，第4招，第4个运动，好，等下数位加眼，好，行路，行过去，好，行过去时4條板下來，好，行過去，好，前弓斜的这样子，好，来走过来，慢慢来啦，慢慢行过去，哎，等好行路，好，行过去，重心要移过去，好，再回来，我们走回去，好，行重去，我记得哦，好，行过去，重心移到前脚，再移过来。再走一次，要横着走，再回来，行过去，重的，好，这是我们这个行路哈，走路要运动哈，透过抬脚，好，抬脚，跟我们的横向移动，哦，横向移动，好，等下数加眼哦，基本要搞那个行路运动，数加眼，好。这什么？用，记得嘛？用，瞄，腿，用，瞄的，腿，用，瞄的，腿，给我慢做，脚怎么做？开，下，开，合，开，下，数用完之后，用瞄的腿，给我脚怎么做？开，下，开，下，向下來哦，用大過來，瞄的腿，正腳豎上來，左腳豎上來，腿，用瞄的腿。等下夾來哦，慢慢做，瞄的腿，用瞄的腿，開始哦，用瞄的腿，用瞄的腿，羊貓推，羊貓推，羊貓推，這2次，羊貓腿，用瞄的腿。好，牛力，好，牛力协调运动，好，力通。牛怎么比？要比2，比叶。牛，力，腿，牛，力，腿。这个脚呢，要前后，行路行出去，走一步就好。前后，前后，前后，正腳，左腳，很好不？後，好，前後，數位有慢做，
还记得吗？牛力推推，牛力推推，各位向下来哦，加油哦！前前后后，牛动右脚，真叫力左脚，推真叫向背，推，好得哈，牛力推推，牛力推推，牛力推，加油哦！这哥哥，牛力推2次哦，牛力推，再一次，牛力推推，好，大家做为听好哦。这是我们第一个喊路运通，走路哈，训练我们腿力。好，我们有敏捷哈，因为敏捷就是有左右打勾了，又输中了，又往前走。好，我们拿我们的弹力球，慢慢来哦，弹力球。好，所以拿好，好喊路哈，搭配我们前面教的走路哦，走路哦，好，记得哈，走路就是这样走路哈，好，这样1、2、3，踩稳再抬脚，4、过来，好，卡高，卡高，卡1了，都对吗？好，抬脚运球给他，抬不起来就轻轻抬就好，好，有抬就好，都对吗？做为轻好哦，好，做为轻好，好，电还会喊路，好喊路，好喊过去，喊中来，好，球要绕哦，要绕圈哦，好，横的走，斜的过来，踩稳，搭配前面的走路嘛，又过来，喊过去，喊过来，好，喊过去，好，我们再走回去，好，喊过去，好，记得要横着走，踩出去以后，手在后面，鼠标后背，好，喊中，加油哦，好，绕一圈，好，再一次，走过去，好，我们这是斜的，好，就是这样走过去，喊过去。我们等一下要侧的哈，一样侧的这样走过去，走回来，喊路哦，好，喊过去，好，向后踩，好，踩到后面，站稳以后才动哦，不要还没站稳就动了，怕你跌倒，会跌倒哦。好，踩稳，好，踩稳，踩稳再动，好，踩稳，好，你觉得很累就做慢一点，好，先求好了哈，有做实好，踩稳，好，踩稳，再动，好，踩稳，好，你觉得啊做得给来啊，好，觉得这个做的啊还可以，可以加一点点速度，好，喊路，好，喊路，给好，好，给喊，好，看后背，看后背，后背。喊路，好，做对吗？好，最后我们要做一些伸展，好，就是这个走路运动跟训练以后要做一些弹力球的一些训练伸展，好，丢起来哦，球要丢哦，如果是毛巾，就是把它卷起来，把它打一个结，毛巾啊哈，或者是娃娃，丢起来，打开了，破一下，拍一下，扩胸，好，要打开扩胸，好，要扩胸，然后再拍一下。破胸，做几次？做10次，打过来，好，可以稍微丢高一点。3，做对吗？4，过来哦，喊做对吗？加油，加油！7、8、9、10，好，最后做收工哈。前面就教大家这个喊路训练，好，弹力球训练，收工，吸气。吐，温数吸，拉口来，把肩膀打开，吐气。好，温数吸气，吐，吸，吐。好，肩背大家运动做嘅清好，等下我先喝水，歇困一下。